所以其中几个方法我们会输给这种对局，如果他是奇迹的话，不是王后的话，其中一个方法就是他做一个超级大饭。那就算如果说他是王后的话，我们这个也可以沉默加武器的、啊。但王后我们的胜率本来就是挺低的。其实现在玩快攻真的还不错。我觉得啦，因为我觉得他控制牌组好像有点多。像这手牌也是蛮值得丢末日守卫的。好吧，我没看到 DK， 可是这几率其实蛮低的啦，理论上。哎，这样看起来应该是王后啦。我妈说我超战的。哇，爆手牌了！哎呀，其实我们可能应该要第六轮秒下这张。因为这样会让他武器 变少蛮多的，就如果他荼毒都还没到手上的话，啊，好难打！现在太多牌组在抓控制输了。哇，太多手牌了！哇，这有个问题啦。哦，他连回忆镖都没有。有一个问题就是这样子，他其实牌会更顺，因为被砍了四张牌。然后另外一个问题是，太多手牌啦。另外问题是我们没有黑暗契约，就是血可能续不起来。不过很难讲啊。消失哦。啊，这应该是输了啊！这应该是输了。我们带要赢，带只能靠这个或靠这个。哦，关键章。没有暗闪吗？屁股，闷滚。哎、欸嗯，引爆，引爆算是蛮正常、蛮正确的选择。我让他往后长不起来啊！末日即将来临。从前，从前有个来自吉尔尼斯的男子。七五领主在最后八章。想跟我比？好啊，不怕输就来吧。有点可惜，我们的西瓜被爆掉了。他还会 DK。他有一张消失，
可能还有一张鱼。也想逃出死亡阴影的笼罩。我们可能应该下末日原则。我们应该会被疲劳死啊，所以我可能要赶快变身。可是他应该会下消失，他有一张消失，他亲手牌免被爆牌，没解。我连自己把这只杀死的能力都没有。其实我们可能打赢他，因为我们有吸血地精啊。对吧、啊？你要跟最后吸血地精搭配炸王货。他武器如果长起来，你看这个血量，我觉得是不大行啊。拆了他们的船。哦，他没有要做消失哎、欸。他是小憨儿吗？闷棍。他这里做双闷击还蛮奇怪。收什么烂摊子？拆了他们的船！拆了他们的船！终于排了！哎呦，我没有死过九那个一一三呢。这样顺序是不大对啊，那顺序可能不大对。可是我必须要变啊，对啊，因为不然我们疲劳会弹不住。这消失可能太亏了。不要抽，不要抽！我有牌了。哦，嘿嘿，嘿嘿，这家伙会很有用。嘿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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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还是可以把东西变得很大坑啊！耐心是最大的美德。他没有那个了吗？他没有吸血毒药了。可是他手上还有那家海刀，所以这还是会是一个蛮高攻的武器。可是他没有办法吸血了。他还有闷哦，他也没有闷棍了。拆了他们的船，拆了他们的船。哎、欸，他这样子会坦疲劳啊！我们应该是赢了。今天算你赢。苦战得胜呢、啊。
没感觉要炸开了。这应该不是法反啊，这张等于不存在。我们有许多秘密。这张是法反，应该也是要死啊！啊，没有法反。好啦，那等一下进一张右手进一张恶魔，我们还有机会。右手先进一张恶魔，然后右手再进一张那个石头立方块，这局大概就稳了。或者右手两连进两张恶魔，也不是没有机会。您找我了。这不是恶魔，我们先把这干掉好了。反正我们知道没有麻烦。但这样他如果出五五五的话，我们就要炸开了。来，右手来个恶魔。好，右手来个恶魔。你要我做什么？来个西瓜，来个西瓜，来个西瓜，我需要西瓜。但还不知道有没有法反啊！这家伙会很有用，大概。三小，好了，还是要防一下火球啦。臭臭最好杀！末日即将来临。顶阳吗？OK。所以最后一张才明屏障。我会进化死者。好，我们防不住火球了。这样应该回比较多血。我们等一下出这个吗？我没火啊！没有人可以 counter 这只。鲜血与爱擦成的血衣。不好意思，您着火了。啊，闪喽！下轮我们应该会下麦迪文啊，因为没有其他手下可以下，可能爆炸跟变羊一起放。他其实反正样起来蛮奇怪，而且我不大知道，如果说爆炸先触发到那个无二身上会发生什么事情。他应该是有点被逼着要下秘密啊，只是没有任何秘密可以阻止武器，还有英雄卡。那这一副集我们有带石头里一张石头里方块，然后一个末日守卫，这算是比较混合的地方，就是一半一半。然后就是如果你是控制术的话，你理论上是不带末日守卫，然后不带石头里方块。然后再带一些其他憨仔，可是我们这边是有带石头立方怪跟末日守卫。那主要原因是因为这边还是有两张着魔仆从啦，就应该说有很多不同版本的啦。
就也有不带船武的，然后也有只带一张找魔仆虫，然后带一张船武的。不过我们这边就是船武跟找魔仆虫都带满，然后多带一张末日守卫。那不带两张末日守卫的原因是因为我们希望几率好一点，就是我们希望找魔仆虫拉出虚无灵族的几率好一点，比一般西瓜树好，所以会比一般西瓜树还抗快。然后后期我们还是有灵恩在这边，然后还是有两个石在这边看住我们的后期。然后这边为什么要带西瓜的原因是因为其实就是你有带黑暗契约不带西瓜其实还蛮浪费的啦，我觉得是还蛮浪费的。尤其是假设你939被西瓜到，然后又开到之后你的恩诺斯其实会变非常强啊。就是不科学一般的强，就是你会叫三个939之类的，然后对手应该要用扭曲虚空解啊，然后除了扭曲虚空之外，大概只有吸引奸笑可以解，就除了这两张牌之外，对手几乎没有办法处理，所以就会给对面很大的压力啊。然后有这么多939之后，因为我们还有很多其他死生嘛，然后你知道就是古尔丹复活上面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是虚无领主跟这个113嘲讽恶魔的比例。那因为对手如果说很聪明的话，一般我们出恩诺斯之后会满场，然后会导致虚无领主跟113的比例变得对我们来说比较好，因为满场呢他会直接把虚无领主一个开掉的话，这样子就等于说一个虚无领主只会带一个113，然后这样对我们的古尔丹理论上也会比较好。理论上，对。那当然你也可以就是假设前面是先拉出末日守卫，我们后面古尔丹拉出末日守卫也是赚，所以就是我觉得这样子对整副这一副其实是有比较好的帮助啦。但前面还是要熟悉一下，因为其实只有带一张药剂调配师吸血是偏少啦，然后有时候你潜伏魂师把自己黑暗契约剁掉，其实回血量也会不够，我就要自己抓。先丢古尔丹一定比较好，有可能啦。不过其实灵恩里面还可能还有恶魔，这封印里面还会开恶魔，所以你要稍微留意一下到底有什么东西啊。然后这里之所以带这个麦迪文，一方面是可以跟扭曲虚空 combo， 这 combo 其实还蛮好的，因为就你要没有场的时候，你可以出扭曲虚，就是你假设先下麦迪文，你可以拿着阿泰斯，然后对手铺场铺一铺，你直接扭曲虚空扭掉，然后又再出一个88来。虽然我们今天88撞到一些很不幸的东西啊，就这些看起来体质都还不错。然后我之前以为最烂的88可能就只是一个854，就已经是最烂了。然后今天发现，现在游戏里面已经有835这种可怕的东西存在，所以对，只要你运气还行的话，一般都还可以啦。就是我有拿到一只巫妖王，我原先有些以为这张最烂，我发现854才是最烂，854还会拉一些四费手下让你更快疲劳，有够靠背。854其实如果里面有末日原则的话，就把末日原则拉出来，有点靠背。所以就是只要你运气还行的话，没有拉到854，拉个855都搞不好还行啊。对。